吸天地之灵气，收日月之精华。杨哥，你快看，你快看！嘘，别动啊，影响我发挥。看啥呀？我发现我的眼泪有一个神奇的功能，你想要什么，我的眼泪就能变成什么。嗯、没睡醒吗你？别吹了，快！你咋就不相信呢？那你说你想要什么，我给你变一个看看。真的？啥都能变啊？那啥，等会儿我上真人游戏课，你给我变个大盘鸡呗。好嘞。是不是你想要的大盘鸡？我的乖乖，你咋那牛呢？肉肉，我有一招了，走走走走。干啥呀？你是不是傻？你这眼泪啥都能变，发家致富的机会来了，走吧，走。眼泪二，卖眼泪了，没错，你没有听错，神奇的眼泪二，啥都能给你变出来。眼泪二，卖眼泪了，卖眼泪，一看就是骗人的。嘿，你这小姑娘别不信，你想要什么，我们的眼泪都能给你变出来，要变不出来，看着大盘鸡没？你的了。行啊，有本事你给我变个奥特曼出来啊。奥特曼这难度有点高呀。哼，同学，你这难度太高了，最少得200。没事，只要你变出来就行啊，钱嘛不是问题。那就好。加油，使劲哭。也不看看我是谁，来来来，我先给你装上，来继续卖啊，卖眼泪了啊，神奇眼泪啥都能变啊，瞧瞧看一看。欢迎关注苹果零剧场，喜欢我们的视频就在下方点个赞呗。